这个也太可怕了吧！像这种特别的这种鼾声，就是跟高血压很有相关性了。刚才提到的这个打鼾啊，近几年我们心内科医生、高血压科医生越来越重视的一个问题。为什么打鼾会和高血压比较相关呢？打鼾的背后可能存在一个叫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的这么一个疾病，它可能跟你的先天的呼吸道的一个解剖结构，还有跟肥胖、其他一些疾病是有关系的。它导致呢，在夜间这个打呼，它会不仅仅是一个出现鼾声，还有可能会造成你严重的缺氧。这个缺氧呢，会导致一系列的问题，比如说它会导致血压高，它会导致你的代谢紊乱，是除了血压以外，血脂、血糖都可能异常。